兄姐大家平安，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真欢喜坐阵来守安息圣日，很高兴一同来守安息圣日啊！咱再去要坐阵来查考的道理是末世浩荡，早上要一同查考的是末世的浩荡，末世浩荡。末世的浩荡，这是根据启示录的第八章。这是根据启示录第八章。咱来看启示录第八章。我们请看启示录第八章。啊，因为这内容无啥好了解。因为内容比较不好了解。啊，我尽量把伊的重点做介绍。我尽量介绍它的重点。咱若一时听了无明白，无要紧。若是一时的不明白，没有关系。咱做一个参考。我们作为一个参考。等去有时间慢慢啊，搁来对照。回去有时间的时候再来对照。体会偌济，算偌济。来体会多少算多少。毕竟启示录的道理无遐尼容易了解。毕竟启示录的道理并不是很容易了解。咱先看八章。第一节、第二节，我们请看第八章第一节、第二节。则讲羔羊拍开第七印的时阵，天顶安静大约有两刻。我看起迄徛伫神面前的七位天使，有七支号来祝福因。第三节、第三节，咱看到第六节。我们请看到第六节。另外有一个天使。拿着金香炉来徛伫祭坛边啊，有真侪香赐予伊，要甲众圣徒的祈祷一同献在宝座前的金坛上。迄、那个香的烟，甲众圣徒的祈祷，是对天使手中一同升到神的面前。天使拿着香炉堆满了坛顶的火，倒伫地上。随后有雷响、大声、闪电、地震，摕着七支号的七位天使，就务必要吹号。咱读到这，读到这边。按照第一节所讲的，依照第一节所说的，羔羊要拍开第七印的时阵，当羔羊要揭开第七印的时候，就有下面发生的代志。就在下面有发生事情。真正代志是对第七节来介绍。真正的事情发生是从第七节开始介绍，所以要拍开第七印以前，所以在打开第七印之前呢，讲天顶安静大约有两刻。这边有提到天上安静大约有两刻，南普陀讲一刻十五分钟，大约我们提到一刻是十五分钟，两刻差不多半点钟，两刻大概就三十分钟，所以在吹号。你拍开印以前啊，所以在揭开印之前呢，天顶安静有两刻，天上安静了大约两刻。第二节咧讲，第二节有说，我看到一个徛伫神面前的七位天使，有七支号要祝福因。我看见那站在神面前的七位天使，有七支号筒赐给他们。既然号祝福因，既然号要赐给他们，表示讲准备要吹号，表示准备要吹号。吹号以前呢？那在吹号之前呢，这个吹号，咱看第二节跟第六节。我们看第二节跟第六节。都要读过第二节啊。刚刚有读过第二节。七支号给天使。七支号是给天使。跳到第六节。跳到第六节。拿着七支号的七位天使，就准备要吹号。拿着七支号的七位天使就准备要吹号了，所以到第六节才讲准备要吹号啊。所以在第六节才准备要吹号，第七节才开始奔这个号啦。第七节才准备要吹号，所以伫咧吹号以前，所以在准备吹号之前，先介绍三十到五十，先介绍了三节到五节。所以咱来甲这章做两段落。所以我们若是将这章分为两个段落，第一小段，第一个小段，这是一个预备的工作，这是一个预备的工作。三十到五十，三节到五节，这个内容有人甲称作金香坛的意象。这个有人形容这是金香坛的意象，中间有包括祈祷，中间有包括祷告，咱称作金香坛的意象。我们称为金香炉的意象。第二段就是七节到十二节，第二节就是七节到十二节，拢总先分四号，总共吹了四号，到第九章再过分两号，在第九章再吹两号，所以迄个七号
其实伊有介绍是分六号啦。所以七号其实他介绍是吹了六号。啊，既然要拍开第七印的时阵，既然是要揭开第七印的时候，再介绍这七号，才介绍七号。安尼头前六印伫倒位？这样前面的六印在哪里呢？伫第六章，在第六章。第六章咱介绍第一印、第二印、第三印、第四印。第六章有介绍在第一印、二印、三印跟四印，拢总四只马，总共四匹马啊，白马、红马、白马、红马、哦、灰马、乌马、灰马跟黑马，四只马出现，总共四匹马的出现，迄个四印就是四印，到第五印，在第五印呢，哦、一挂为独立顺道的人，有一些为了道理殉道的人，向神祈祷，向神来祷告，问讲神啊，你当时要替阮伸冤。问说神啊，你什么时候要为我们伸冤呢？啊，到第六印呢，在第六印，得介绍上末世发生的代志，在介绍了最末世的时候发生的事情。所以第六印是神对遐顺道的人一个回应。所以第六印是神对那些殉道人做一个回应。当初神跟讲，当初神有告诉他们，你们还要忍耐一段时间，你们还需要再忍耐一段时间。啊，到时间末。到了时间满了，神就替你伸冤，神就会替你们伸冤。神安怎伸冤？神如何来伸冤呢？世界末日，世界末日，所以用第六印来介绍，所以就用第六印来介绍。拢总七种的现象，总共有七种的现象。对地上到天上，从地上一直到天上，整个宇宙的主，这个大自然界，整个宇宙的大自然界发生大变化，发生了大变化，然后世界被毁灭，然后世界就被毁灭了。那就是六章所介绍的六印，这就是六章所介绍的六印，应该爱先到第七印啊，应该要到第七印了。结果第七印还未掀开，结果第七印都还没有翻开。家里讲要掀开第七印以前，这边提到要掀开第七印之前，本七头啊，就吹七号，所以是不是咱会当安尼了解？是否我们都能了解呢？第七印就是七号，第七印就是七号。咱暂且给画一个等号，我们暂且将它画为一个等号。第七印的内容，在第七印的内容，就是这七号的内容，就是七号的内容。七号是灾难，那七号是灾难，所以七号就是在说明第七印本身。所以七号就是在说明第七印的本身。所以咱咧查考启示录啊，所以我们在查考启示录，一直到世界末日，一直到世界末日，到神的国实现，到神的国实现。七印，你讲到这个轮廓啦。七印就是在提到这道理的轮廓，对，开始到结束啊，从开始一直到结束。基本的主轴线出来，它有基本的主轴线就出来了。到第六印差不多结束啊，到第六印大约就结束了。所以后面这个是第二遍的循环，所以在后面是第二次的循环。我已经用几种方法提供给大家参考，我已经用几种的方法让大家来参考。一种是用著名的雕刻，第一个是著名的雕刻，第二种，第二种用那个泼墨的山水，用泼墨的山水。第一遍很简单，第一次相当简单，第二遍较详细，第二次是比较详细，第三遍完成，第三次就完成了。就像一个画画的轮廓，就如同一幅画的轮廓，像最开始用素描，一开始就是用素描，这个轮廓，一个轮廓，所以六印清楚那个轮廓，所以六印就如同轮廓，但是你不够详细啊，但是不够详细。第二轮呢？第二轮呢？七号的描写，在七号的描写就是第二轮，就是第二轮。第三轮呢？第三轮呢？就是七碗，就是七碗。七碗要到十六章才出现，七碗一直到十六章才出现。我这两天还在想，所以我这两天有想，除了以上两种方法以外，除了两种以上方法之外，有点我在家里，有点要壁要订东西，有时候我在家中的墙上我会订东西，我自己用电钻都整，我自己就用电钻去钻，然后订钉啊，然后放钉子。假使你要订的那个钢钉比较粗的时候，假使我们要订的那个钢钉比较粗的时候，有点那个电钻哦，上开始用足油的迄个针啊，有时候电钻就要用比较细的钻，先钻一个轮廓出来，先钻一个轮廓出来。假使你要较大坑的，假使你买的比较大，你就用迄个较粗的迄个针啊，你就需要用比较粗的钻。所以大心用较油的足
足细啊呢，钻一坑。所以一开始是用细的来钻一个小洞。第二遍哦，用较粗的。第二次用粗一点的。第三遍用更加粗的钻子。第三次就用更粗的钻。啊，你赶快那个路径啦。同样那个路径。但伊的破坏愈严重。但是它的破坏是越严重。我咧想讲，这个启示录内底吼，三个七的。我想说启示录里面的三个七。第一个就是七印。第一个就是七印。足紧安尼，甲你。行一遍，很快的走过一次，但是它是很表面的，但是它是表面的。第二遍较严重，第二次就比较严重，破坏力较大，破坏力比较大。这三个七都是灾难，这三个七都是灾难。神对破坏世间的这计划灾难，神对于破坏世上的一些计划灾难，越来越严重，是越来越严重。第一轮用七印介绍，第一轮是用七印来介绍，先介绍一个轮廓，很快的介绍一个轮廓。第二遍用七号，第二次就用七号，所以这是活动的，所以这是活动的，赶快这条路线，同样的路线，但是一就是用高速旋转，但是它就如同高速旋转，一轮、两轮、三轮，安尼旋转前进。一轮、两轮、三轮的高速前进。所以启示录不是单线、直线对头读个尾安尼。所以启示录并非单线、直线从头就读到尾。咱要有一个立体的概念。我们就要有一个立体的概念。某一挂阶段就是重复一遍、两遍、三遍安尼。某一些阶段是要重复一直的出现。啊，伊的集中的内容。那它集中的内容就是七印、七号、七碗。就是七印、七号跟七碗。伊所行的介绍的路线。他所介绍的路线。就是这个主轴线。就是有这个主轴线。中间讲到世界。当中有提到世界相对的，相对的，这个讲到教会，也有提到教会，教会是重点，教会是重点，就是神的百姓，就是神的百姓，神的百姓在这个世间的定位，神的百姓在这世上就会被定位。有一天世间安怎被毁坏？有一天世上如何被毁灭？咱要安怎在中间得到保守？那我们要如何在当中得到保守呢？就是同时来介绍，他同时来介绍，所以咱往往咱的好奇心哦。一直要了解世界安怎哈，所以往往我们的好奇心就会了解世界到底如何呢。咱更加要紧是讲，咱自己将来要安怎。我们更加重要的是，我们将来要如何呢？这是咱的结果啦。这是我们的结果。所以咧，讲到启示录第八章的时阵，所以在提到启示录第八章的时候，要掀开第七印啦。他是要揭开第七印哦。所以七号就是迄个第七印，所以七号就是那个第七印。啊，要介绍的时阵啊，那要介绍的时候呢？这个七号绝对比头前较严重。这七号绝对是比之前更加严重。所以才讲哦，安静哦，两刻。所以这边提到是安静的两刻，暂时安静，是暂时的安静。啊，这个安静有一种意思啦。那这安静有一种意思。先暂停，先暂停。后边较严重的代志，后面比较严重的事情。那是讲宣告消息。若是宣告消息，后边的消息愈重要。后面的消息是更加重要。所以，让听的人哦，要有一个准备心。所以，让听的人更加要准备心。哦，让你知道内容真重要。让你知道这内容是很重要的。灾难是愈厉害。这个灾难是越厉害的。所以，只要安静一刻久。所以有安静一刻。都我挑工给大家看第二节跟第六节。刚刚有特别让大家看第二节到第六节。这两节跟揪出来。这两节将它提出来。天使提七号。天使拿了七号，还未本呢，还没有吹号，所以第二节是提七号的开始。所以二节是拿了七号的开始。第六节是提号准备要吹号啊。六节是拿着号准备要吹了。你把这个当作一个挂号。我们将这个用一个挂号。前面后面一个挂符安尼。前面跟后面的一个挂符。它的内容就是三节到五节。它的内容就是三节到五节。啊，伫咧讲内容的时阵。那在说内容的时候。咱先爱对迄个号号一个简单的提醒。我们对于号要有一个简单的提醒。整个圣经。整个圣经。特别是古约圣经。特别是旧约的圣经。以色列人有吹号。以色列人有吹号。不管伊是文号。不管是文号啊，银号、银号、银座的啦，银座的、银座的号角，银座的号角，还是迄个羊啊的角，或是羊角哦，迄是吹号，这是吹号。
旧约圣经哦，对吹号有伊个意义。旧约圣经对于吹号都是有意义。我简单提供一个，我简单的提供。这个不是我要讲的重点。这个并非我要所说的重点。因为你来讲这个重点，你干那吹号，你就时间就不够啊。因为光是说吹号，这时间可能就不够。那根据民数记第十章，如果根据民数记的第十章，以色列人出埃及以后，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后，神叫摩西，神叫了摩西，那阵是先做迄、那个。银的角，当时是先做银的角，因为200万的团体，因为200万人的团体，你要怎发号施令？你要如何来发号施令？这个团体太多，这个团体太大了，所以你要有一些较明显的，这个指挥系统，所以你就要有一个很明显的指挥系统。除了旗号几何以外，除了旗号之外，一种是用号角，另外一种就是用号角，号角。传得很远的，号角就可以传得相当的远，所以听声音，所以就用听声音的两种，两种旗号是视觉啦，旗号是视觉，在我们现在都同样，像我们现今也是一样，战争你要看旗号啊，战争是要看旗号，还是号角，或是号角，听声音，听声音，不管你今天科技怎么进步，不管现今科技如何进步，一种是靠声音的，一种是靠声音的，我们以前更早二次大战的时阵，在二次大战的时候，到我咧做兵啊，一直到我当兵，我差不多40-50年前做兵，我大概是4-5年前当兵，40-50年前，40-50年前，我做足久的啊，我当很久了，离开即马足久的，我做团都到即马50年啊，我当传到离开已经当50年，谢谢，恁看我足少年的啊。差不多民国60年代啦，大约是在民国60年代。我是通信兵啊，我是通信兵。我的专长是无线报务的啊。我的专长是无线，是用听的啊，是用听的，滴滴滴滴滴滴滴，那款的，是有滴滴滴的声音。没看到，你要打那个电讯啊呢？没有看到，但是是要打电讯。靠声音的等待，滴答滴答，安尼来组成。一个字母拢五个点数诶，是要组成字母，大约都是要用五个点数。你要经过训练，那你要经过训练。无线电打出来时阵啊，那无线电打出来的时候，你得接收你就用接收，你用听的，用听的啊，得足短时间，在很短的时间，你听出伊是打什么字母啊？你就可以听出它是打什么样的字母。不管是英文数字还是阿拉伯数字，不管是英文数字或是阿拉伯数字，你跟抄写呢？那你就要抄写所以你的反应足好诶，所以反应是要很快的，拢记录落来，要将它记录下来，然后再翻一次哦，翻译官去翻译伊的内容啊，然后再用书来翻译它的内容。50年前还搁咧用听，50年前还是用听的，咱即摆用电脑，我们现今都是用电脑。你有用看的不？有用看的，所以看甲听，所以是用看跟听。不管你时代安怎改变，不管时代是如何改变，这两行逃不掉了，这两点都逃不掉。所以你甲看讲。摩西时代呢，所以我们看摩西的时代用旗啊，他是用旗子，所以12支派有12支派迄个图样啊，所以12支派有12个支派的图样。结果神佫交代你吹银号啊，那神又交代他们要吹银号。民数记第十章啊，所以在民数记第十章一开始召集会众，召集我来。一开始是要召集会众，吹号，要吹号，吹号以后召集我来。那吹号之后召集过来，卡输你要。交代命令，假使你要交代命令，你交代命令，你要交代命令。卡苏比起行，假使要起行了，你吹号，你吹号。要战争吹号，要战争用吹号。要撤退停吹号，用撤退了也吹号。你拄到迄个拜神的特别日子，遇到拜神的特别的日子，你爱吹号，你也用吹号。像讲你收下来。哎，现在五旬节，现在这季呀。比如说，要守五旬节的这些节气。25章。利未记25章。有禧年。有禧年。纪念神救赎日子。纪念神救赎的日子。啊是宣告讲神降灾祸的日子。或是宣告神要降灾祸的日子。拢爱吹号啊。都是用吹号。所以这就是我综合足紧的。所以我这边综合的很快。吹号的意义在这。吹号的意义就在这。启示录在这，吹号占足重要的。那启示录这边吹号是占得很重要的，因为这是七号啊，因为这是七号，所以就是对神的百姓一个宣告，就是对神的百姓一个宣告。对咱来讲啊，那对我们来说呢，这吹号已经不是
不是以前以色列人那个时代，这吹号已经不是以前以色列人的时代，因为启示录是对末世真信徒讲的，因为启示录是对末世真信徒来说的，所以定用对人讲的，可以说是对我们说的，所以我们末世教会末世信者，所以我们末世的教会末世的信徒，我们听到这吹号，我们若是有听到吹号，谁在吹号？吹号是谁在吹号呢？当然是神的使者啊！当然是神的使者。那买单该说讲啊，神的工人啊。我们也可以解释是神的工人。透过圣灵给咱提醒啊，透过圣灵的提醒，开启咱的心啊，开启我们的心，让咱知道讲咱要一个信仰的重整，让我们知道要有一个信仰的重整。我以上讲的那些吹号的各种意义都可以综合在这，我刚提到吹号的各种意义都可以综合在这里，我们聚集在神面前，我们聚集在神的面前，要警醒，要警醒，因为我们要过属灵的战争，因为我们要过属灵的战争，这个打仗啊，这要打仗啊，属灵的战争，属灵的战争，你要赶紧去传福音啊，你要赶紧去传福音，你要宣告神的好日子啊，你要宣告神的好日子，特别在末世，特别在末世，你要越提醒啊！你要越加提醒。主来的日子近啊！主来的日子近了。在那个约尼书啦，在约珥书特别讲哦，是神再来的日子。特别提到神再来的日子。约尼书第二章，约珥书第二章，伊就针对咱，用咱来讲，针对教会了。就是用我们来说，是针对教会。你要神的圣山去吹号啊！你要又在神的圣山来吹号。圣山是真教会，圣山是真教会。所以，咱今日来真教会来传扬末世神得救福音呢。所以，真教会今天在传扬末世神得救的福音。这就是吹号啦，这就是吹号了。所以咱就至少你要把握这些。所以，至少你要把握这些。安尼，咱咧读启示录才有意义啦。这样，我们在读启示录才有意义。不是干那老的讲，当时世界大大。不是想说如何哪时候才世界大战？世界安怎毁灭安呢？世界要如何来毁灭呢？足简单，足单调的。这是很简单又单调。较重要是你整个带来一个意义啊。重要的是整个要带来的意义。所以在这吹号差不多这款意思。所以在这边的吹号大概就是这样的意思。我都要讲第三节跟第五节。刚刚我有提到第三节到第五节。是它的内容。是它的内容。开始吹号以前。开始吹号之前。有这个插曲啊。有这样的插曲。既然咱个看。既然这样，我们来。咱看第三节。我们请看第三节。有一寡圣经疑难哦，我就不在这有哪解说啊。有一些圣经的疑难，我就不再解释了。因为这每一项拢爱花费足侪时间呢。因为这每一点都要花很多的时间。所以我跟他讲到，我大概一旦甲整理出来一个概念，吼，大家知影。所以我就大概讲一下我整理出来的概念，让大家知道。假使咱有兴趣以后吼，再去进修啦。假使我们有兴趣再来进修。咱今嘛嘛未少的团队人吼，定定咧解说这启示录嘅道理啊。现今有很多的传道人也会解释这个启示录的道理。所以咱都当去参考啊呢。所以我们都可以作为参考。第三章。第三节。另外有一个天使。另外有一位天使。咱先卖管这个天使到底是什么人。我们先不管这个天使到底是谁，是不是耶稣基督？是不是耶稣基督？这种属圣经疑难的部分啦、这都是属于圣经疑难的部分，旁枝细节啦，都是旁枝细节，不是咱要查考道理的重点啊，并不是我们要查考道理的重点，所以细节我就不在这讨论，所以细节我就不再讨论。拿到一个金香炉，他拿着一个金香炉来站在祭坛边啊，他站在祭坛的旁边有很多香束乎他，要跟众信徒的基督一同献在宝座前的金坛上，有许多的香就赐给他，要正和众圣徒在祈祷一同献在宝座前的金坛上面。这段虽然这段很复杂啦，这一节虽然很短，但是很复杂，重点是天使来站在这段边啊，重点就是天使他站在祭坛。那按照这标明所写，若是按照这些表明所写的，这个天使在这表现的性质啊，这个天使站在这边表现的性质，有一款阿伦那款祭司的那个样式啦，就如同像亚伦一样祭司这样的气势。阿伦因那款身份的祭司啊，亚伦他那样这样身份的祭司，因有共同的所在，他有共同的地方，每一个祭司。自己的胸前要挂一块小的香炉，每一个祭司的胸前要挂一个小的香炉，还表示他的身份，表示他的身份，金香炉，金香炉，每一个人都有，每一个人都有。按照咱读一节参考就好啊，我们读一节来参考。出埃及记三十章，出埃及记三十章，出埃及记三十章，出埃及记三十章。
第七节到第九节。第七节到第九节。这段是让大家参考。这节让大家参考。出来记三十章第七节。出来记记三十章第七节。阿伦在坛顶爱献馨香的香料，馨香料做的香香，每早起伊收拾顶的时阵，爱烧这个香。黄昏点灯的时阵，伊也在耶和华面前烧这个香，做世世代代常常烧的香。在这个坛上，唔通奉上别种的异样的香，未使献燔祭、素祭、燔香、膏像啊、奠祭。在这个所在哦，你讲到阿伦的工作，这边有提到亚伦的工作，这就是祭司的工作，这就是祭司的工作，这就是他们的服侍啦，就是他们在做服侍。所以亚伦的工作就是祭司，就是表示说服侍。亚伦的工作就是祭司，表示他要来服侍。他基本上他们常常要做的，基本上是他们要常做的。个人带金香炉，个人带着金香炉，对那个祭坛会幕外面的祭坛拿起来，从会幕外的祭坛拿进来，拿火，拿火，提火，常常有的是讲系伫家己香炉顶头。拿火，有人说是放在自己香炉上面。然后一进到圣殿，然后他进入圣殿。圣殿有一个圣所甲祭圣所。圣殿里有圣所跟至圣所。拄啊，伫祭圣所甲因中间有一个布的呀隔开。刚好在至圣所旁边有一个布幔隔开。还做幔子，那个是幔子。在那个幔子头前呢，在幔子之前呢，就有一个，这个叫做香炉啦，就有一个香炉。香炉一般会幕内底拢是金子做的啦。一般会幕里面香炉都是金子做的，包括那个陈设饼、陈设饼的桌啊，包括陈设饼的桌子、灯台。加香炉和香炉，这拢是金做的，这都是金子做的。所以除了亚伦应该去派迄个水香炉以外，所以除了亚伦自己背的这个香炉之外，就是约柜头前，就是约柜之前这个幔子，这个幔子啊，幔子头前，幔子的前面就是一个香炉，就是一个香炉。所以底下烧香。所以在那边烧香这香表示说献给神的，这香就是代表要献给神的。所以这个出埃及记第三十章所以在出埃及记的三十章就是开始介绍他这个香坛的做法，就是开始介绍这造香坛的做法，然后说亚伦他的职务，然后提到亚伦的职务。我们补充看三十四节，我们补充看三十四节，三十四节这是很深很深的会幕的道理，这边是比较深的会幕的道理。我自己以前只专门研究三十四节，我之前是专门研究三十四节，不过我很久没说这些，不过我很久没有提这些。这是说他在献香的时候，这边是提到他们现在献香的时候，这香他特别制作的，这香是要特别制作的。三十四节耶和华吩咐摩西说，你要出馨香的香料，就是纳塔或是希列希利比纳这个馨香的香料和净乳香，各样要一般大的分量，你要用这些再加上盐，按做香的方法做成清净圣洁的香。后面省略，后面省略，只要我写到四种香料，这边有提到四种的香料，这是特别制作的，这是特别制作的材料，特别限制，这材料是要特别限制的下去做出来以后，做出来之后呢，再当底下献给神，才能在那边来献给神，还加上盐，然后再加上盐这些材料都很难取到的，这些材料都是相当难取的，每一种都很珍贵的，每一种都是相当珍贵的，经过火在烧以后，那经过火在烧之后，都发出很香很高尚的香气，都会散发出很香很高尚的香气，这就是香的介绍，这就是香的介绍。所以我们在这出来去这章里面，所以我们在出埃及记这一章里面，我们透过亚伦他的工作，我们透过了亚伦的工作，点香、点香、提火、提火，啊，加迄个香的做法，还有香的做法。咱看出讲亚伦这祭司服侍，我们看出亚伦祭司的服侍。干那我引这么多，就是干那这个重点。我引用这么多，就是这个重点。这个咱讲到这就好，我们就提到这边就好。看回来启示录第八章，我们看回启示录的第八章，这个第八章的第三节，在第八章的第三节。
你甲看讲，有一个天使摕着金香炉，徛伫祭坛边啊。有一位天使，他拿着金香炉站在祭坛的旁边。甲咱介绍亚伦的工作有同款无？和我们刚介绍亚伦的工作有一样哦，足同款的，是很类似的。咱就足好了解，我们就很容易来了解。啊，这个天使徛伫祭坛边啊。那天使他站在祭坛的旁边。这个祭坛有人讲翻译，不是足正确的。这祭坛有人翻译就不是很正确。没关系，那同样一个圣经疑难。这同样是一个圣经的疑难。有人认为说应该是香坛。有人认为是一个香坛。按照希伯来书 第七章。若是按照希伯来书的第七章。耶稣给我们完成救恩。耶稣为我们完成了救恩。圣殿里面那个圣所跟至圣所那个布幔离开了。圣殿中的圣所跟至圣所那个布幔就裂开了。所以这中间没有阻碍。所以这中间就没有阻碍了。所以这个。这个就是香炉的神头前，所以这就是香炉在神的面前，不是祭坛，并不是祭坛，是金香炉，金的那个金坛啦，是金坛哦。所以这个第三节后边讲献在宝座前的金坛上，所以三节后面是有提到献在宝座前的金坛上。不，我大概给大家一个上简单的概念呢。我大概给大家一个简单的概念。原则上，咱若读到这个。祭坛的时阵，原则上我们在读这个祭坛的时候，祭坛就是要献祭拜神嘛。祭坛就是要献祭来拜神。所以旧约时代阿伯拉罕因筑坛拜神。所以旧约时代亚伯拉罕他献祭要拜神。献祭，献祭，那就是要拜神，就是要拜神。所以我伫只出一个我认为较简单的概念。所以我认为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概念，这就是拜神，就是在拜神，崇拜了，崇拜。敬拜也好，崇拜也好，敬拜也好，崇拜也好。所以这个天使哦，伊嗲就是一个崇拜。所以天使在这边说，就是一个崇拜。啊，伊内容是虾米？那它的内容是什么呢？献伊的香，就是献他的香。甲众圣徒的祈祷，和众圣徒的两个结合，两个结合，这足深的啊，这是很比较深的。达古就圣经疑难啦。那每一句都是圣经疑难。香甲众圣徒的祈祷，香跟众圣徒的祷告。一般圣经学者两种看法。一般的圣经学者会有两种看法。根据五章八节，根据五章第八节，因为讲香就是众圣徒的祈祷。他们认为香就是众圣徒的祷告。这是一种，这是一种。哦，第二种，第二种，香加上众圣徒的祈祷。香加上众圣徒的祷告。这两种包括咱本会。过去的传道人拢有人采纳，这两种包括我们本会过去的传道人都有人来采纳。不过咱较侪人吼采纳第二种讲法。不过比较多人是采纳第二种的说法。第一种献上香，第一种是献上香，那是大祭司的祭司的职务啦。这是祭司的职务。啊，然后众圣徒的祈祷。之后是众圣徒的祷告。因为祈祷要达到神头前啊。因为祷告是要达到神的面前。所以透过这个头前这个献香，所以透过前面的献香，所以咱过去咱本会的解说，所以过去在本会所介绍的第一个献香，第一个是献香，指着耶稣基督的救赎的功劳，指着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各种的美德，各种的美德，亲像香同款，就如同香一样，耶稣给咱完成迄个救恩，耶稣为我们完成了救恩，这是第一香的部分，这是第一个香的部分，第二包括信徒的祈祷。第二就是包括信徒的祷告。咱会记得，咱咧讲基督的道理。我们有提过祷告的道理。罗马书第八章。在罗马书第八章。咱本来唔知要安怎基督。我们本来不知道要如何来祷告。结果神赐咱圣灵。结果神赐给我们圣灵。圣灵代替咱向神基督。圣灵代替我们替向神来祷告。今日咱就算讲有圣灵。我们今天就算有圣灵，咱会讲基督的功效是。建立在耶稣救赎的这个工作上呢。我们祷告的功效是建立在耶稣基督救赎的工作上。所以耶稣基督救赎啊，帮助咱的祈祷上到天顶的神遐。所以耶稣基督救赎帮助我们祷告送到神那里。啊，你来要范围缩小。那我们若是要将范围信徒的祈祷，信徒的祷告，你来要甲缩小范围。你若是要将它缩小范围，六章第九节，在六章第九节，第五印，第五印。殉道的基督徒，殉道的基督徒，甲天顶的神问，向天上的神问，你当时要替阮伸冤，神啊，你要何时替我们伸冤？那是基督呢？这是祷告，基督要得到回应，祷告要得到回应，一直求伸冤的基督啦，一直在求伸冤的祷告。所以有学者连着讲，这的基督
也可以回应六章第九节。所以有学者认为这边的祷告是可以回应六章第九节、哦、这是一个说法，这是一种说法、啊、我要把它综合起来，我要将它综合起来。第七号真正本出来，七号真正本出来，七号真正的吹出来，是第七节，是在第七节。第七节还没出来以前呢，在第七节还没有出来之前呢，有这个这一段，有一个祭坛，有祈祷，有祷告。我既然说这一段是崇拜，我既然说祭坛是崇拜，我要用归纳的，我要用归纳，拜神，拜神，崇拜主会，崇拜聚会。你若重视的时阵，你若是有重视的时候，你好好祈祷，你好好的祷告，这个当达到神遐，这样就可以达到神那里。神悦纳了，神是悦纳的。所以这强调迄个迄香的香味达到宝座前。所以这边有强调，这香的香味是达到神的宝座前。宝座是神的宝座呢，宝座是神的宝座，表示讲神的官兵呢，表示是神的权柄，也是神的支配啊，也是神在支配。啊，这个香达到神头前，这个香达到神的面前，表示讲神悦纳，表示神悦纳。然后在指示七号开始喷出来，然后再指示七号再吹出来。那是按照就表面的顺序啦，都是依照表面的顺序。你这个金香坛，这个啦，甲省略掉。这个金香坛将它省略。你歪拜神歪基督，你不拜神又不祷告。你要干哪要得到后边迄后期世界要安怎发生？你只好奇之后世界要如何发生？无、可能，这是不可能。你要明白较侪道理，你要明白更多的道理。要得到进一步的指示，要得到更进一步的指示。咱一定爱重视聚会，重视基督。我们一定要重视聚会，重视祷告。趁着这个香发出香气。就如同这个香发出香气，这是我在这里补充，这是我在这边做补充。我们过去我们教会对这部分都很含糊地说过去，过去在教会中比较含糊，可能就带过，我认为说不足啦，我认为说不足。金香坛的部分我说到这，在金香坛的部分我就提到这边，我们看第七节，我们请看第七节。我后面这四号要一口气说了，后面的四号我要一口气说完，所以我们要精神很集中，我们要集中精神。四号做一遍，四号一次说，第七站，第七节，以这当中四种灾难，这边有提到四种灾难，基本上这七号就是七灾难，基本上七号就是七灾难，不同形体，不同的形体，但应该越来越严重，但是越来越严重。在每一种单独的灾难以外，在每一种单独灾难之外，我们做一个整合。我们做一个整合。我用整合、用分析的立场。我用整合分析的立场。我不在乎讲每一个灾难详细介绍。我不在乎每一个灾难，因为你落地每一号详细介绍的时阵，因为每一号详细介绍的时候，你敢那以管窥天呢？你会觉得以管来窥天，看一个定点上深入，只看一个小定点。整体无遐宏观，无遐详细。整体就不宏观，不详细、哦。所以我基本上哦，我用整体来讲。所以基本上我用整体来说。哦、你看第七节，请看第七节。第一个天使吹号，就有啊、哦，这个鞭炮哈，甲火掺着火，弹伫地上。第三分之一树仔的三分之一被烧掉，一切青草也拢被烧。看第八节，第八节，第二个天使吹号，就亲像有火烧着的大山，弹伫海中，海的三分之一变作火，海中的活物死了三分之一，船只也歹了三分之一。第十节，第十节，第三位天使吹号，就烧着的大山，亲像火把对天顶落来，落伫江河的三分之一，甲降水的泉源，这个星的名号做阴沉。将水的三分之一变作阴沉，因为水变苦，就死了真侪人。十二节，十二节，第四个天使吹号，日头的三分之一、月亮的三分之一、星辰的三分之一，拢被击打。第四到日月星的三分之一黑暗了，白日的三分之一无光，黑夜也是暗的。啊、哦，咱读到这，读到这边啊、哦，你甲注意这个。十二节的最后这个大圆圈，我们看一下十二节后面有一个大圆圈。十三节不是在介绍第五号呢？十三节并不是在介绍第五号。来，先说看十三节。我们顺便看十三节。我又搁看去一个鹰，
飞在空中，并听见伊有大声讲：“三位天使要吹其余的号，恁住在地上的民，何在何在何在？”到第九章以后，才第五号出现。在第九章第五号才出现。所以十三章吼，甲这个七号吼，甲切开啦。十三节就将这七号切开。咱用较数学的概念。我们就用数学的概念。七号吼就是四加二加一啦。七号就是四加二加一。头前四号一单元。前面的四号是一个单元。然后背影插伫中间。后来中间有插在中间，那是把它隔开啊，这是将它隔开啊。飞鹰出来宣告以后，飞鹰出来宣告之后，第五号、第六号再个吹号啊。第五号、第六号再吹号啊，但是第七号慢请呢。在第七号暂且哦，这个七印同性质哦，这和七印同一个性质。七印嘛是头前四印先介绍，七印也是前面的四印先介绍，然后五六啊呢，之后是五六，所以伊的组合就是四项啊暂停。又加两项，所以它的组合是四样暂停，再加两样啊，这个加最后一项，然后再加最后一样。这两种啊、哦、排列组合拢是同一个性质的。这两种排列组合都是相同的性质。啊，咱今日因为这张咱干那到十二节啊，因为这张只到十二节，进度咱到十二节，这是本四号啦。刚好到十二节是四号。基本上哦，你甲看，伊只拢有迄个破坏三分之一的。基本上他都有提到破坏三分之一。第四印啊，这个七印迄个部分，在七印的部分，还破坏是四分之一啦。那破坏是四分之一啊，即马加的破坏是三分之一。那在这边破坏是三分之一，表示讲伊的严重性愈厉害，表示它的严重性是越厉害，哦、变做三分之一啦，已经变为三分之一。照讲过来，过一轮爱二分之一啦。照理说，在一轮的话就是二分之一啊，噶最后再。全部啊呢？那到最后才是全部。啊，结果迄个二分之一哦，省略掉。结果这二分之一就省略。本来有一个七雷，七个雷声的啦。本来有七个雷声。迄带来灾难就是哎二分之一的啦。这带来的灾难就是二分之一。你啊，先把迄个省略掉。但是神将那个省略了。因为神看人哦，那真硬心啦。因为神看人怎么这么硬心？头前虽然是破坏是审判，前面的破坏虽然是审判。哦，嘛是希望给你一个机会啊！也是希望再给你们一个机会，给你警告一下，也警告一下，让你赶紧离开罪恶啊！希望你们赶紧离开罪恶，赶紧来拜神啊！赶紧来敬拜神。结果四分之一人硬心，结果四分之一人硬心，破坏三分之一，搁足硬心，破坏了三分之一还是硬心，我行我素啊！我行我素。哦，神看透啊！神看透了，这人有够硬心，人是相当的硬心。给你较侪机会哦，你就足少悔改了。给你再多的机会，还是不悔改。所以那個二分之一的破坏，那個省略掉。所以二分之一的破坏到最后就是七碗，到最后就是七碗，就是全部啊，就是全部。所以才变作这三个系列，所以才成为这三个系列。啊，所以你甲看伊这头前这七号、四号的部分。所以我们看这七号的内容，哦，四号内容也破坏东西三分之一、三分之一来，它的破坏就是三分之一。表示讲伊严重性比头前迄七印迄个哦。较严重，表示它的破坏性是比前面七印更加严重。过来，再来啊、哦！咱个注意，我们注意。我用上简单的方法啦。我用最简单的想法，江湖一点诀，江湖一点诀、哦，江湖一点诀，点破就无价值了，点破就没有价值了。这虾这么多，这声音这么多啊、哦，描写这详细，描写相当的详细。一边个一边听哦，你就是记不起来。一次一次都是记不起来。我现在拢记不起来起来。我现在都记不太起来。你听我安尼讲，足轻松的哦。你听我这样说是好像我研究几十遍以上啊。我研究了十几次以上。啊，若要你叫我安尼读一遍的经章哦，读个其实拢袂记的。若是只读过一次，其实都记不起来。哦，念咪什么物件落来，落伫倒位拢袂记的。一下东西掉到哪里，要在哪里，我都忘了。你給他注意，我们来注意，加四号，这边有四号。第一个落在地上，第一个是掉在地上。第二个，第二个，但在海中，是丢在海中。第十节，第十节，亲像星落在江河，就如同星掉落在江河。海加河河啊，海跟河，我甲归纳同一类，我将它归纳为同一类，较属海水的部分。比较属海水的部分，所以你甲看陆海空呢？所以陆海空，伫遮头前四号，在这边前面的四号，极大的范围，它所击打的范围，第一个地上，第一个是现象，
第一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地上，地上，陆啊，陆，第二甲第三海，第二跟第三是海，第三空中，第三是空中，日月星辰，日月星辰，空中，空中，所以利用日月啊陆海空如去，所以用就用陆海空来记，无同款的灾难，不同的灾难，有人你甲看吼。有的人来看，咱对迄个属灵迄个，咱先卖讲啊。我们对属灵的这些先不说，咱有诶会患属灵病啦。我们有些人会患了属灵，逐项就是用属灵来解释，什么都是用属灵来解释。那可以，我连你讲两项兼顾。若可以，我认为是两点都要兼顾。啊，若无你要看世界末，你要哪看？若是我们要看世界末日，要怎么来看呢？物质界爱被毁灭的，物质界是要被毁灭的。所以迄是实体的部分。所以这个是实体的部分，实体加属灵的两项来当兼顾，兼顾无要紧。实体跟属灵两点都要来兼顾、哦。所以只要你甲看，伊就是破坏伫倒位。所以他们来，我们来看这破坏在哪里。这信号伫大自然界。这信号是在大自然界，哦、这范围拢大自然界。这个范围都是大自然界。陆海空，陆海空，这是人生活的空间。这是人所生活的空间。地上，地上，哦、地上咱有地上的食物呢？地上有地上的食物。海中，海中的食物。海中有海中的食物。咱这个时代、哦、靠海的资源用足大部分呢。我们这个时代靠海的资源是用了相当大的。船只是运输，是交通。船只是运输，是交通。遐、哦、海中的鱼类，迄是咱的食物。这些海中的鱼类都是我们的食物。所以这个时代、哦、人对海的这个仰赖哦，足大的。所以这个时代人对于海的仰赖是相当大的。陆地上更加边，陆地上更加边讲啊。陆地上更不用说啊，陆、哦、海空啊，陆海空，这种受到破坏。这是都受到破坏，三分之一，三分之一已经足严重诶啊，已经是很严重。每一种拢有可能造成饥荒，每一种都有可能造成饥荒，佮引发战争，也可能引发战争。为着粮食的战争，为了粮食的战争，为了生存的空间，为了生存的空间，所以这种印出来了，所以这都已经印出来了。基本上伊咧描写，但是基本上他要描写的。哦咱做一个比较，我们做一个比较。一家七号啊，因为这边有七号。先用四号来讲。先用四号来说，咱会记的七印。我们记得七印。我来对照了。用来对照。第六章啊，在第六章。所以这里哦，恁回去爱加减读几遍啊。所以回去我们有时间也要多读几次。读三五遍也不够啊。读三五次还不够。你要按来对照。你要来用来对照。第六章介绍六印。第六章介绍六印，头前四印，前面的四印，四只马，四匹马，白马出现，白马出现，红马出现，红马出现，哦，白马甲红马，白马跟红马，不管解释安怎，不管如何解释，咱教会是讲白马真教会啦。我们提到白马是真教会，红马带来战争啦，红马带来战争，啊，真教会嘛带来属灵的战争啊，真教会也带来属灵的战争，因为讲甲无讲啊，福音的同相似不相似，所以有属灵的战争啊，所以它有属灵的战争，所以到第三只马，所以到第三匹马，饥荒，饥荒，战争，战争，瘟疫，瘟疫。那个一般的解释就是说，那四印四只马。一般的解释，四印就是四匹马。那是对人为灾难。这都是人为的灾难。哦、简单讲是可以啦。简单的说是可以。你详细一点，要挑剔一毛一的缺点啦。我们详细的挑剔也是有它的缺点。但是基本上有战争，有灾难。但是基本上是有战争，也有灾难。哦、啊，就瘟疫。也有瘟疫。哦啊，就饥荒，那也有饥荒，就死亡，就死亡。基本上，这就是对战争人为发动的。基本上，这就是战争人为来发动。但是这七号呢？但是这七号呢？表面看，不是人发动的。表面看，并不是人发动的。伊、哦、直接攻击的出发点。他直接攻击的出发点，就是对神。就是从当然有阵时买单透过人啦、啊，当然神有时候也可以透过人，哦、但是基本上你看的拢大自然界，但是基本上看来都是大自然界。地上的青草，地上的青草，你看他攻击的对象啦、啊，你看他攻击的对象，无到人身躯顶，都不是在人的身上。第五号开始，五六则针对人啦、啊。
第五号开始才是针对人啊，头前四号针对大自然界物件，前面的四号都是针对大自然界的东西。所以伊重点有一点啊不同，所以它的重点有一点不同。所以你甲这归纳哦，所以我们将这个归纳四号归纳起来，四号归纳起来比较上啦，它比较上。可能咱咧了解的时阵，可能我们了解的时候，咱甲看作天灾的一种。我们就可以将它看成天灾的一种类型啦，一种类型。当然，我不排斥中间有人为的参与啦。当然，我不排斥中间可能有人为的参与。但为着咱好了解，但是为了让我们好了解，咱甲四应甲四号哈做对照。我们将四应跟四号作为头前比较上用人为的灾难来看，前面的比较上比较是人为的灾难，后边用天灾。来看，后面是用天灾来看，意义有一点啊出入吧？这意义就有一点出入。啊，好，咱即马看哦，伊即马除了这个以外，现在除了这些之外，咱来讲讲神这个患难啊，不管是七头七碗，我们要知道神的患难，不管是七号七碗，伊的宗旨目的。不是一直要把人消灭掉，他的宗旨目的不是一直要将人来消灭，最后世界会被毁灭，最后世界被毁灭是因为人硬心啦，是因为人的硬心，人不爱回归神头前，人不要回归神的面前，要让神再把世界毁灭掉，最后神才将世界来毁灭。所以为什么那灾难要分、破坏三分之一、四分之一、三分之一这样逐步的加重，所以为什么破坏是要四分之一、三分之一这样逐步的破坏？就是让人有看到灾难以后吼，受管教有悔改的机会啦。就是要让人看到灾难受管教要有悔改的机会。咱看第九章，我们请看第九章，在这六号结束以后，在六号结束之后，九章二十节，九章二十节，其有无被这灾难所害的人，依然无悔改家己手所做的。也是去拜鬼魔，甲遐袂当看、袂当听、袂当行，金文当木雕的偶像，又搁唔悔改，因遐因为凶杀、邪术、奸淫、偷窃代志，这是这六号了以后。这是在六号结束之后，已经足可怕的刑罚啦，已经有很可怕的刑罚了。照理来讲，人看到这么可怕的灾难呐、啊，照理说，人看到这些可怕的灾难。会惊吓嘛？应该爱悔改啊！应该是会惧怕，会悔改的。但因有惊吓，但是他们有惧怕吗？就是不爱悔改，就是不悔改。哦、所以二十节跟二十一节就是讲啊。所以二十节、二十一节就有说，因就是都唔悔改，他们就是不悔改，继续拜偶像，继续拜偶像，而且佮行为上、道德上佮同款都败坏，并且在行为上、道理上继续的败坏。所以以后神就无佮予人空间啦。所以之后神就不要再给人空间了，愈厉害。審判就越来越厉害的审判、啊、但是到这为止、啊、但是到这边为止，我们就看到一个线索、啊、我们就看出一个线索，神希望人回头悔改，神希望人回头来悔改、哦、因为人一直不离开罪恶啦，因为人一直不离开罪恶，要神才把世界毁灭掉，之后神才将世界来毁灭、啊、神的国才真正实现，神的国才真正的实现、哦、所以我们在这个部分、啊、所以我们在这个部分，我们先用结论来说、啊、我们刚刚是先用结论来说，所以我们说这个神让这灾难临到，所以神让这些灾难临到是一步一步的，是一步一步的、啊、严重性越来越严重，严重性是越来越严重、哦、我们对照这个四号的时候，我们若是对照四号的时候，如果圣经较熟的人，若是圣经比较熟悉的人，啊，你来对查考啊。我们若是要查考，那你发现有这个现象啊，我们就发现有一个现象啊，这个现象的结论我足喜爱。这个现象的结论是我喜欢的，这应该是我今日这个结论的重点。这应该是我今天结论的重点。哦、啊，这个了我就结束啊。这个讲完我就结束了。哦、你咱个看这四号啊、嗯，我们来看这四号。除了讲迄。陆海空的范围啊，除了这陆海空的范围、哦，你甲看伊这个内容啦、啊。我们来看这整个内容。无同款的灾难临到，不同的灾难的临到、哦。第一个是迄个敢那冰雹啦，第一个如同冰雹。第二个敢那有迄个大山，第二个就像大山。第三敢那星啊呢，第三个就像敢那火烧对天顶落落来，就如同火烧从天而降。哦啊，最后就是。日月星辰啊，日月星哦被破坏之后，就是日月星辰被破坏，就那安尼三分之一黑暗，就三分之一被破坏、哦。这是介绍这个呀、啊，
这是介绍这个。所以你对这四号的灾难来看，所以我们对这四号的灾难来看，伊这里有一个模式呢。它如同有一个模式。这跟他当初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阵，就如同当初摩西带领以色列人百姓出埃及的时候，因为要出埃及，法老王百般阻挡。因为要出埃及，法老王是百般的阻挠。法老王要奴役这选民嘛。因为法老王要奴役选民，让他一直做奴才啊，让他们当奴才。但是摩西要把这些人带出来。但是摩西要将这些人带出来，要让他们得自由啊，要让他们得自由，做神的百姓啊，要作为神的百姓。所以神的百姓要自由拜神的呀。那神的百姓都要自由来拜神。所以他们出来去很困难呢。所以他们要出埃及是相当的困难。靠人的力量不可能啊。若是靠人的力量是不可能的。你神才透过摩西行十大神迹啊。之后神透过摩西行了十大神迹。为什么哎，这神呢？一件过一件。为什么这神迹一件又一件？因为埃及的阻挡较大。因为埃及的阻挡是相当的大。但是咱看这四号啊。但是我们来看这四号。虽然四敢那四大灾难啊。虽然看起来如同四大灾难。以这足成迄个出埃及的四种灾难。就如同出埃及的四种灾难。719啦。719。第一个灾难就是对照出埃及第九个，第七个啦。第一个就是对照出埃及记的第七个。第二跟第三。第二跟第三。哦，敢那星还是山落落？就从星山掉下来。落在海甲江河的。掉在海跟江河。那是对地面上的水的打击啊。这是对于地面上的水的打击。那是出埃及记的第一灾难。这是出埃及记的第一个灾难。所以你家记719。所以我们记一下719。这个一吼出现两遍，一出现了两次。第四号，就是第九灾难，就是第九个灾难。哎，你甲看哦，虽然时代不一样，伊的模式啊，他那个模式，足类似以色列人出埃及拄到患难迄个模式，很类似以色列人他们出埃及那样的模式。但迄个患难是加在埃及人身躯顶的，但是那样的患难是加在埃及人的身上。同款灾难，同样的灾难。你讲黑暗之灾也好，说黑暗之灾也好，哦，还是长子之灾，长子之灾。虽然临到埃及地，虽然临到埃及地，以色列人在中间呢，以色列人在当中得到神保守，得到了神的保守，所以一体两面，一体两面呢。所以一体两面，神让灾难临到这个世界，神让灾难临到这世界，是对这个不信世界的刑罚，是对不信世代的刑罚，对咱。选民住在这个世界呢？那对我们选民住在这世界呢？得到保守，得到引导，得到保守，得到了引导，嘛，得到，让咱得到鼓励，也让我们得到了鼓励。所以一体两面，所以是一体两面。对仇敌是灾难，对仇敌来说是灾难。对选民呢是神保守，对选民来说是神保守。所以以色列人，要出埃及。所以以色列人要出埃及。有人安尼讲，我不要在想啦。有人这样说，我之后有想。真侪黑。很出名的圣经学者，很出名的圣经学者，把这段合作新的出埃及记了，将这段取名为新的出埃及记。我借用这个名，给大家参考。我借由他这个名，作为让大家参考。这段描写就是新的出埃及记。这段描写就是新的出埃及记。请问，咱今日活在这个世界，这个世界有亲像埃及无？请问我们今天活在这世界，如同像埃及一样吗？埃及是当时是最文明的一个国家。埃及是当时最文明的国家。啊，但是佫拜偶像。但是又拜偶像。啊，佫奴役神的选民。但是又奴役神的选民。咱今日是对世间比主拣选。我们今天是在世上被神所拣选。咱要出来呢？我们要走出来。咱是要进到神永远的国度。我们是要进入到神永远的国度。咱今日也伫这敢那属灵的埃及哦。在这个所在挣扎，我们今天如同在属灵的埃及一样，一直在挣扎。咱敢有行得足轻松？我们又走得很轻松？那不是神特别保守啊？若不是神特别的保守，实在无盼望啊！其实是没有盼望。干那世间这生老病死的生活问题啊，光是在世上生老病死这些问题，就给你拖磨，给你无盼望啊，就让你磨得快要没有盼望了。你还有什么多大的力量？你还有如何多大的力量呢？所以，但不是神的保守啊。若不是神的保守，咱要行完今生哦，啊，足坦然、足光荣的进行的国度。
不要简单。我们要走完今生，这光荣进入到神的国度，其实是不简单的。咱读一则参考。我们读一节作为参考。路加福音的二十一章。路加福音二十一章。二十一章。二十一章。三十四节。三十四节。啊，咱顶过个有讲那日子。我们上一次有提到那日子。这就是世界末了的道理。这就是世界末了的道理。路加二十一章三十四节。路加福音二十一章三十四节。恁要谨慎恐惊的，因为贪食醉酒并今生的事呢，累住恁的心。迄个日子就亲像落网，忽然间临到恁，因为迄个日子要安尼临到全地上一切居住的人。恁要时时警醒，常常都祈求，好恁会当躲避这一切要来的事，会当徛伫在人主面前。好，咱顶回介绍迄个日子。上一次有介绍那个日子，那就是主过来的日子。那就是主再来的日子。伊过来是忽然间来到。主再来是忽然间来到。啊，对信徒有一个困难。对信徒会有一个困难。咱的心哦，大概拢。在应付今生生活的需要，我们的心几乎都在应付今生在世的需要。不是说我们不需要负责任啦，不是说我们不需要负责任。我们的重点是在哪里啦？我们的重点在哪里？但是这则圣经哦，我对照安尼，四福音安尼对照啊。但是我对四福音这样对照，路加这则讲得足好的。路加在这一节说得很好，伊讲一个足无奈的代志啦。他有提到一个很无奈的事情，今生的事呢，哈，累住咱的心啦，今生的思虑会累住我们的心。咱今日为着生活、工作、家庭、囡仔，我们今天常为了生活、工作、家庭、小孩，真少人无被这代志甲你影响你的心思意念。很少人不会被这些事情来影响你的生活。干那应付这，你就无较剩的气力啦。光是应付这些，你都没有力气了。哦，所以这代志会累住咱的心，所以这些都会绑住我们的心。哦，马太二十四章在咧讲啊，马太福音二十四章就有说，伊是正面讲人是假啉假娶啦。他是说人在吃喝嫁娶，都一种唔对，哪一种是不对的呢？你讲都一种唔对。我们来想哪一点是不对的？假啉假娶，吃喝嫁娶，这拢人生的大代志呢。这些都是人生的大事。咱是卖讲罪恶啦，我们先不要提罪恶。人生的需要呢，这些都是人生的需要。路加伊咧讲，路加他有说，咱来警醒，我们要警醒，若无这代志会累住咱的心，不然这些事情就会绑住我们的心。让咱无搁较多的心思意念吼，来注意信用的代志啊。让我们没有更加多的心思意念来注意神的事情。所以最后咧讲吼，咱爱徛伫神头前啊。所以他最后说，我们要站立在神的面前，所以要警醒，所以要警醒，爱点点祈祷，要常常祷告，爱点点敬拜神，要常常敬拜神。你才有这个困难哦。啊，对中间超越出来，你才有这个力量从中间超越出来。啊，若无哦，实在是足困难的。要不然就是很困难的。所以你甲看吼，迄七号内底头前四号啊。我们来看七号里面前面的四号。啊，伊就是按照迄个出来给迄个模式啊。他就是按照这个出埃及的模式。啊，既然出来给爱遐神力啊，既然出埃及需要这些神迹，遐神力。的目的在哪里？这些神迹的目的在哪里呢？要证明说埃及的偶像是错误的，要证明埃及的偶像都是错误的。因为埃及很多偶像的，因为埃及有许多的偶像，包括他打击地面上的，包括打击地面上的，打击 海中的，打击海中的，不管是他的太阳神，他的尼罗河神，不管他们的太阳神或是他们的尼罗河神，这都是他们崇拜的神明，这是都是他们崇拜的神明。 对故事的背面来说，从故事的背面来说，就是信仰抽象的，就是信仰抽象。对表面来说，对表面来说，就是这个模式，就是这样的模式。要证明讲，只有神是宇宙主宰。要证明只有神才是宇宙的主宰。埃及不管多强盛，你埃及不管多么强盛，不管你的偶像多多，不管你的偶像多少，你都无法度妨碍神的全能，你都无法来妨碍神的选民。这是对神一个上大的见证。这是对神最大的见证。啊，任何人要抵抗神的作为，任何人要抵挡神的作为，无可能，这是不可能的。哦，这对咱信者是一个鼓励。这对我们信徒是一种鼓励。为什么？你甲看看七印也好，七号也好。为什么七印也好，七号也好？这代志出现的时阵，这些事情出现之后，咱就是希望在这个
无遐简单的环境啊。我们就是生活在这不简单的环境。所以第五因那遐殉道的信者要祈祷，要问迄句话啦。所以第五因为什么殉道的信徒要问？神啊，定时教阮伸冤呐！神啊，你何时要为我们伸冤呢？为信徒伸冤，为信徒来伸冤，就是制裁遐逼迫信徒的人呢？就是来制裁这些逼迫信徒的人。一体两面，一体两面，替信徒伸冤，替信徒来伸冤，制裁遐不信的人，制裁那些不信的人，审判、审判、刑罚、刑罚、所以出埃及迄十大神迹，所以出埃及十大神迹，目的就是证明耶和华是真神，目的就是要证明耶和华是真神。无一种力量还是偶像会当抵挡神的作为，没有一种力量或是偶像能够抵挡神的作为。归纳起来，归纳起来，卡输。咱今日信者伫世间面对苦难，假使今天信徒在世上面对苦难，你唔管这个环境多困难，你不管这样的环境是多么的困难，爱记的一点，你要记得一点啊、哦，你若干那这启示录。理论哦，记不掉。若是启示录的理论，我们记不。你用出埃及的故事来记。你用出埃及的故事来记。埃及十大神迹。埃及十大神迹。显出神的能力跟作为。显出神的能力跟作为。神嘛，真知影选民的苦难。神也真的知道选民的苦难。神知影咱的苦难。神知道我们的苦难。知影咱的目屎。知道我们的眼泪。你就使放心的。你就可以放心了。你就坦然向头前行。你就可以坦然往前来走。所以咱爱摆脱今生这代志的拖累。所以我们要摆脱今生一些事情的拖累。耶稣不讲。耶稣曾经说过。咱呐，干那为这看会到的世间呐。我们只有看到眼前的世界，包括。咱直接，咱的工作，咱的钱财，包括我们的工作，我们的钱财啊，忽略来世永远的价值，忽略了来世永远的价值。安尼，敢算会好啦？这样是有划算吗？咱看马太十六章，我们看马太福音十六章。我这两节讲了，咱就结束啊。这两节说完就结束了。马太十六章，马太福音十六章二十六节，二十六节，十六章二十六节，十六章二十六节。人啦，赚得全世界，赔上自己的性命，有什么益处呢？人也当提什么换性命呢？后面省略，后面省略，这是两种价值观。这边是提到两种的价值观，世界价值，世界的价值，跟信仰的价值，和信仰的价值。再讲人呐，为着自己啦。这边提人若是为了自己，赚得全世界，赚得全世界啊，就是讲你拥有全世界，就算你拥有了全世界，今生拢足顺利，足飞黄腾达。今生相当顺利又飞黄腾达。有一天这些拢会无有啊！有一天这些都无有了，安尼就可惜啊！这样就很可惜了。所以咱基督徒的咱的重点，所以我们基督徒的重点，咱要得到永生，我们要得到永生，咱要进到神永远的国度，我们要进入到神永远的国度。咱搁看诗篇四十三篇，我们再看诗篇的四十三篇，我用这节。做咱的一个结论，我用这节作为最后的结论。四十，照讲这个是爱四十二篇啦，应该说是四十二篇。咱看四十二篇就可以啊。我们看四十二篇，四十二篇的第五节。四十二篇第五节，咱甲注意哈，稍等你看十一节。我们注意一下，稍后会看十一节。啊，甲四十三章的第五节，和四十三篇第五节，这两篇哦，会当连贯。这两篇可以连贯，做咱信者的一个处境的提醒。作为我们信徒在处境上的提醒。第五节，第五节，我的心啊，你为什么郁准呢？为何在我内面烦躁？应当仰望神，因为他笑面帮助我。我也要要求他、这说、我的心，这作者说我的心你为什么这么郁准？作者说我的心啊，你为何要忧郁呢？不知道，不知道。人活在世间有时很无奈，人活在世上有时候就是这样的无奈、让我们的心忧愁，让我们的心来忧愁，让我们的心很烦，让我们心相当愁烦，很急躁的，相当急躁，让我们不安静，让我们无法安静。所以这个作者的心思在这里表现，所以作者的心思在这边做一个表现、他最后就是找到了，他最后就找到了四十三节，四十三篇、四十三篇第四节，第四节，他最后说我走到神的祭坛，他最后说我走到了神的祭坛，到我最喜爱神那里，到我最喜爱神那里，
这是他上喜喜爱，神是他最喜爱。到这段经，到祭坛前面来敬拜神，来敬拜神。结果伊得到解决呢，结果他得到了解决了。哦，伊的心无个忧愁啊，他的心就不再忧愁了。伊家己嘛提醒啊，他自己也提醒。伊讲我应当仰望神啊，他说我应当来仰望神，哦、因为神常常要笑脸帮助我，因为神常用笑脸来帮助我、哦、啊。既然得到神的帮助，既然得到了神的帮助，那个愁烦就一扫而空啊！这个愁烦就一扫而空了。所以在咱世间日子有点无奈，所以在世上的日子，有时候我们就无奈。有点亲像摩西因的出埃及的遭遇，有时候如同摩西他们出埃及的遭遇。啊、我咧想讲，咱今日这个世代哦，嘛有影足亲像要出埃及咧。我想，现今我们处在这世代，就如同当时的出埃及。属灵的敌人更加可怕，属灵的考验更加可怕。敌人魔鬼，敌人是魔鬼。伊透过世间种种诱惑，他透过世上种种的诱惑，这个都可怕。这个是越可怕。你若正面的压迫，你若是正面的逼迫，人会反抗，有弹力啊。人会反抗就有弹力。但是他用麻醉的时候，但是他用麻醉的时候，你的心沉迷在这，让你的心都沉迷在这，你就不知不觉来消失自己了。那你就不知不觉的消失自己。所以末世可怕在这，所以末世的可怕就在这。可能文明都很进步的，可能文明都相当的进步，生活也很享受的，生活也是很享受。但是让我们在中间不知不觉会失去了向神的心，但是让我们在当中不知不觉就失去了向神的心。所以我们要亲像这个作者同样，所以我们就要像作者一样、哦、我应当仰望神、啊、我应当来仰望神，这样我们就不再忧愁，这样我们就不再忧愁。记得说神的笑脸常常在帮助我们，我们记得神的笑脸常帮助我们、哦、来看顾我们、哦、来看顾我们、哦、所以我们再去、哦、把这四号先做一个简单的介绍，早上用四号简单的先做一个介绍、哦啊、四号，第四号一直打击空中的日月星、啊、第四号就打击空中的日月星，那是人力量文明无法度制造出来，这是人的文明无法制造出来，所以这都要衬托一个头前四号是一个咱生活的空间，刚好衬托出前面四号生活的空间，打击咱生存的空间，打击我们生存的空间，看咱醒未，看我们是否已经醒了，人无醒，人没有醒，到第五号、第六号更加厉害，再个出现。第五号、第六号更加厉害，更加出现。咱后个月讲第九章，我们下个月会说第九章。第五号、第六号，第五号、第六号。啊，希望大家事先做圣经的预习。希望大家事先做圣经的预习。安尼咧听哦，就较轻松。这样听起来就比较轻松。以上甲咱介绍。以上介绍。